下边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对比的视频啊。这个视频呢，其实我们都是用那个 OneDepth LoRa 来生成的这种二创的视频。关于这个内容呢，我在这个视频里边有详细的描述。如果你不明白的话呢，可以去看一下。这里边只差一个节点，那你会发现，没有用这个技术的视频呢，它的质量呢就明显要差很多。而用了这个技术的视频呢，你会发现不管从细节也好，动作也好，包括它服装的呈现上也好，人体的美观度也好，都得到了非常大的提升。那这个技术叫什么呢？叫 CFG Freestar。那我是怎么发现这个技术的呢？我最早呢是在这个 Reddit 上面看到这样一个帖子，说在 One 2.1 里边，如果使用了 CFG Freestar， 那么可以让提示词更好的指导视频的生成。那它目前呢，在这个 OneGP， 我不知道大家用没用过这个技术啊，就是 OneGP 可以更快的生成视频，这个里边呢已经实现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示例的视频，同样是宇航员的这个视频，但是你会发现啊，在使用了这个技术之后，这个宇航员的面罩上呢会有更多的细节，有手的倒影出现，但是如果没有使用的话呢，就不存在这样的一个效果。所以说我们可以肯定啊，用了这个技术之后呢，这个视频的生成呢会更加的细致。我也做了很多的尝试。然后呢，我发现就是这个东西啊，不单单是对于视频生成，而是基于这种 Flow Match， 也就是流匹配技术的模型来讲呢，都会有非常大的程度提升。所以说我们这儿给大家做了一系列的对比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使用 OneDepth 来生成这个视频啊，我们一般都认为这个生成的视频都非常的漂亮，对吧？下边我们就对比一下，如果说使用了这个叫 CFG Freestar 技术之后，它的提升到底有多少？那为了让大家直观的理解呢，我现在这样去做啊，就是我会在云端来生成一组视频，这组视频的话呢，我会尽量的使用相同的图片、相同的提示词、相同的种子，然后让你看到这个差异。那我使用的云平台呢依然是 Running Hub， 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hub.ai 进到这个平台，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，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。那这个工作流呢，我们不止一次给大家讲过了。那我们会使用一张图片，然后采用 Florence 来辅助我们进行视频的生成，然后我们会使用一个 Depth LoRa， 那同样呢，我们会采用这个深度图来作为控制。那在这儿你需要注意一下啊，我这儿使用了 Escape Layer， 但是我没有使用 Sage Attention， 因为使用了 Sage Attention 呢，会有效的降低这个视频的质量啊，所以说我这儿只用了 Escape Layer 和我们的 Tcache。那生成的效果呢也是非常棒的，由于呢这个视频有点擦边啊，我们就看到这儿就行。那同样的这个人物，同样的工作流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如果加了这个节点啊，它是什么样的？大家看一下，同样的是这个工作流，也是一个图 ，seed 呢也一样。然后呢，我这儿只是多了这样一个节点啊，叫 CFG Zero Star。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这个效果，这个效果没有问题啊。我可以看全身是吧？大家看一下，非常的漂亮。那你再看一下刚才我们生成的这个，明显的质量就不够高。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，我们可以对比一下，比方这个的话呢，我同样采用了一个另外的图片啊，那你会发现呢，这个生成的视频呢，这个人物还是有点叫什么，这个妆有点浓，比较媚俗是吧？然后我们再来看使用了这个节点的这个效果，那你会发现啊，服装的细节啊，人物的面部啊，包括它的这个头饰，包括头发的部分，也要好很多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如果不使用的其他的一些视频效果，那我们来看这个。这个还可以，因为我使用了一个健身的女孩作为提示的这个图像，这个生成的质量还可以，但是我在本地没有生成一个相同的，所以说这样我们看一下就行了。这个呢是我采用了一个古风的女孩生成的一个效果，然后呢我们再来看本地的这个一系列的展示，然后在这儿我使用了这样一个女孩作为提示词啊，你会发现这个生成的效果也是非常棒的，就是用了这个节点之后，明显这个质量要好很多。那这个同样是用了那个古风女孩。看一下是不是明显就要好很多。那所以说呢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们说的 Freestar 技术啊。当然它在这儿呢叫什么呢？叫 CFG Zero Star。目前呢它是由 KJ Node， 也就是 KJ 大神开发的这个扩展库提供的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是 KJ Node 的 GitHub 的官方首页。那么在这里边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大概在6个小时之前做了一版更新。
那我们可以点开这一版提交，看都有什么。那这里边呢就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叫 CFG Zero Star， 而且你要注意啊，我更新的时候还是这一版，就是18小时这一版，它在6小时的时候呢，又更新了一版。可能更新之后效果会更好啊，你可以去试一下。使用的方法很简单，刚才我们也看到了，你只需要在你的 model 的部分串上它就可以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不要去改，你这个哪儿也不要动啊，只要串上就可以。那你会发现它整个生成的质量呢都会特别的高。所以说呢，使用它就很简单了，你只需要将 KJNode 更新到最新版就可以了。你要注意啊，就是这个节点不单单是对 WAN 是起作用的，其实呢，你可以尝试一下会员，应该效果也是不错的。但是我这儿没有尝试啊，因为视频呢我只尝试了 WAN， 但是呢，它对所有的基于流匹配的模型都是有效的。那比方说下边我带你看一下 Flux。我这儿有一个工作流啊，这个工作流是一个标准的 Flux 工作流，这儿有2个采样，这2个采样使用了相同的种子、相同的步数、相同的采样方法，唯一不同的就是一个使用了 CFG Zero Star， 一个没使用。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这2张图片，那你会发现在使用了这个 CFG Zero Star 之后呢，这个衣服上的细节会更加的明显，能看得很清楚，对吧？它这个束腰的部分，衣服上的这个刺绣的部分，包括这个裙摆的这个地方。面部的话呢，我们看不出来，是因为面部的话它必定占的像素太少，但是头饰呢也会发现更加的精致。所以说你会发现啊，就是说它除了对 WAN 起作用之外呢，对 Flux 也起作用。那我还测试了一个什么，就是使用 WAN 直接来生成一个视频，这个是一个普通的WAN 1.3B 文声视频的这样一个工作流。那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生成了一个女孩的一个效果，这个是用了 FreeStar 之后的。那你会发现还可以，我们只能这样说还可以，因为我们看一下如果不用的话，我们生成的效果。这个呢我是放在了云平台上，因为呢我不能说那个视频就一定比这个视频要好，但是你会发现从整个的背景的呈现，衣服上花纹的呈现，其实还是用了 FreeStar 技术之后呢会更好一些。你注意衣服的花纹、背景的呈现，但是你非要说是哪个女孩更漂亮，当然可能我觉得是刚才那个更漂亮一点啊，一个是2个不同的评价维度。我作为一个非常正经的这个 AI 的知识博主呢，还是从纯美学的角度上来说，这个技术的确是有效的。所以说呢，你可以尝试一下，对所有的基于 Flow Match 就是流匹配的模型，它都有效果。有人说为什么呢？我们就看一下这个技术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CFG Zero， 就是我们说的 Free CFG Star 这个技术它的官方的这个页面啊。这里边的话提到了它为什么使用这样一个技术。那下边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翻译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它叫做无分类引导的 CFG， 因为它叫做 CFG Zero， 它是广泛的应用在流动模型啊，可能翻译的有一些问题啊，就是 Flow Match 模型里边可以提高图像的保真度和可控性，它并不需要去训练什么模型出来，只要把这个东西给它加上去，有点像我们那个 FreeU 这样的东西，它只是采用了一些参数的调整，就可以让整个的质量变得很高。那这个调整的思路是什么？它这有一些说明，当然这些说明我们看可能是看不懂的，这样我用大家能听懂的语言呢，给大家描述一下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博主叫 Outlayer， 有一个关于 Flow Match 这个模型的完整的一个讲解，甚至有一个 PyTorch 的实现。这里边的话呢，会有一些内容，我觉得帮助大家理解这个会更好一点。那我们要做视频或者要图片的生成啊，无非呢就是有一些真实的这个什么图片啊，比方说这是一堆火车的，你要生成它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目标，它叫 P1X1。那我们要训练这样一个模型叫 Generate Model 啊，就是生成模型，也就是我们说的 Flux 也好 WAN 也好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然后呢，我们靠什么来生成这些图片呢？这个时候我们会有左侧的部分啊，就是 P0X0， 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噪点。我们都知道啊，所谓的 Diffusion Model 就是什么？就是降噪嘛，一开始全是噪点，然后经过降噪之后就生成了我们需要的那个目标图像。所以说呢，一个噪点经过我们这个
模型就可以生成我们需要的那个数据。那这个里边呢，x0 和 x1 是什么关系呢？在流匹配里边做了一个非常大胆的假设，他认为它就是个线性的方程啊 ，xt 就是 t 步啊，或者叫 dt 时间，它这个值就等于 tx1 加上1减 tx0。那0就是全是噪点的状态，1呢就是全是图片的状态。那所以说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发现，如果是一堆随机的噪点，这个是我们要生成的图像，那我们就看这个噪点怎么变成这个图像，这个很容易理解啊。好，到这儿的话呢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，就是 Flow Match 认为这种变换是一个线性的，而且它们跟谁相关呢？跟 t 相关。那你注意，一个变换的过程如果跟 t 相关，我们把它称之为什么？称之为速度。当然它这儿一般叫速度场，那也就是说我们知道它是个线性变换，你就清楚就是我大致的变换方向是什么样的，但是呢我并不知道在每一个时间点我要变换多快，就是我不知道这个速度。所以说真正的所谓的流匹配模型，它学习的是这个速度，或者叫速度场。那你下边可以想一下，如果说我们一个噪点它要产生一个图像，还有哪个东西是非常重要的呢？就是那个 CFG。CFG 呢，其实指的是什么？生成图像对于那个提示词的一个遵循程度嘛，所以说它也决定了最终生成那个图像是什么样的。CFG 越高，那我们生成的图像就越接近什么呀？越接近这个我们的提示词。当然你太高它就什么？它就崩了，是吧？那我们下边再回过头来说Zero CFG 是一个什么东西，或者叫 CFG Zero 是一个什么东西？他认为啊，在训练的早期阶段，你在评估这个 V， 就是评估这个速度的时候，它是不准确的，因为你刚一开始，其实也是啊，就是当我们从一个原点走向一个目标点的时候，我们要确定方向和速度，一开始往往是先观察。就不着急跑，是吧？你跑得越早，其实不见得方向是对的。所以说呢，一开始我们就采用 CFG 进行评估，其实呢，大部分时候是不准确的。所以说呢，这个 CFG Zero 是一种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们在一开始CFG 呢，我们就制成0，制成0的话，就代表着在这个时候我在原点我就不动，这个时候我只观察。我认为现在的什么速度方向这个都是不准的。然后等过一段时间，那 CFG 开始从0变成1，或者变成更高的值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种引导才更加的有效。那这种方法其实就去掉了在早期阶段，当那个方向和速度不太明确的时候 ，CFG 产生的一种误导。所以说呢，生成的视频质量会更高，这是我给大家做的一个解释。当然我的知识呢也有限，就是我觉得我这样说大家可能能明白，我们大概的知道它是一个什么思路就可以。那我们也验证了就是说的确在使用了这样一个技术之后呢，不管是我们的视频生成还是我们的音频生成，的确都得到了非常大的改善。还等什么？赶紧自己试一下吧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